中医认为，冬季气候干燥，人体容易失于水分滋润，燥邪伤人，多自口鼻而入，手犯肺痿，常表现为嘴唇舌头鲜红、痰多、咽喉肿痛。如果不能及时调理，将发展成肺热咳嗽。若想缓解这种情况，推荐您喝些罗汉夏枯茶。一、罗汉夏枯茶清肺化痰。罗汉果在东南亚和西方国家有着东方神果和长寿之果的美誉。罗汉果味甘酸，性凉，有清热凉血、生津止咳、润肺化痰等功效，可用于治疗痰热咳嗽、咽喉肿痛、大便秘结、消渴烦躁等症。现代医学研究证实，罗汉果含一种比蔗糖甜300倍的甜味素，但它不产生热量，因此是糖尿病、肥胖等不宜吃糖人群的理想替代饮料。罗汉果是清咽利肺、止咳化痰的首选药材，其对支气管炎、咽喉炎、百日咳等有显著疗效。夏枯草为我国的一种传统中药，因夏至后即枯的特性而得名。早在汉代的《神农本草经》就有记载，夏枯草味辛苦，性寒，归肝胆经，具有清热解毒、消肿、清肝、祛痰止咳和明目等功效，可用于目赤肿痛、咽喉不利、咳嗽痰多、头痛眩晕、乳房胀痛等。夏枯草中含有丰富的三萜类、黄酮类、甾体类和多肽类等有效成分。现代医学研究表明，夏枯草在降血压、抗肿瘤、降血糖、抗炎、保肝与调节免疫等方面具有很好的功效，两者合用兼服，具有清肺化痰的功效，对肺热、肝火犯肺导致的咽喉痛、咳嗽、有痰有良好效果。二、罗汉夏枯茶的做法，可以准备罗汉果1个，夏枯草15克，将罗汉果与夏枯草一同入砂锅，水煎取汁，反复煎煮3次，将药汁合并后饮用。三、两类人不宜喝罗汉夏枯茶。一、脾胃寒热者，罗汉果和夏枯草药性均寒凉，因此不建议脾胃虚寒者服用。脾胃虚寒的典型症状有胃痛隐隐、冷痛不适、喜温喜暗、空腹痛甚、得时则缓、劳累或时冷或受凉后疼痛发作或加重、食少、神疲乏力、手足不温、大便溏薄、舌淡苔白、脉虚弱。二、肺气虚寒者，罗汉果和夏枯草均清热，不建议肺气虚寒者服用。肺气虚寒的典型症状有咳嗽声低弱无力、痰稀色白量多、气短神疲、面色黄白、畏风、自汗、易患感冒、舌淡白、脉气弱。各位朋友，你还知道哪些可以缓解冬季干燥的办法吗？不妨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分享你的生活经验。